克索斯 K10 直播版是深圳市克索斯电子科技有限公司针对手机、电脑直播需求研发推出的一款全新声卡。K10 直播版支持电脑、单双手机直播，配备自动手动闪避功能，内置6种混响、6种变音，自带6种辅助音效，并支持音量独立调节，配备话筒高低音、直播音量、直播干湿比单独调节，与 CTIA OMTP 制式切换，支持所有手机型号使用。产品免区设计，即插即用，配备机身与 PC 控制面板2种操控方式，采用 USB 与外接电源双供电模式，便捷操作，支持脱离电脑独立使用。产品功能强大，接口丰富，能接驳各种音频设备，广泛适用于手机、电脑网络直播、在线 K 歌、主持喊麦、录音、演出等各类应用场景。K10 直播版接口位于机身侧面，有手机音频1接口、手机音频2接口、USB 接口、动圈话筒接口、DC 5伏供电接口、电容话筒接口、耳麦接口、音乐输入接口、线路输入接口和耳机接口。其中手机音频1接口与耳麦接口均配备了 CTIA OMTP 制式切换键，能支持所有手机型号与耳麦正常使用。K10 直播版机身版面主要有混响种类、变音种类、混音开关、话筒开关、闪避开关、辅助音量、手动闪避、音效开关及辅助音效按键。在音效开关打开状态下，短按混响、变音种类键，开启混响、变音效果。再次短按可切换相应的混响变音效果，其中对应绿灯亮为当前使用特效。需注意，混响与变音不能同时开启。混音开关、话筒开关、闪避开关针对相应功能，对应红灯亮生效。辅助音量短按可调节辅助音效播放音量，对应红灯闪烁速度，代表相应的音量等级。其中，灯灭为音量1档，慢闪为音量2档，快闪为音量3档，常亮为音量4档。手动闪避，按住声效，松开取消。枪声、笑声、掌声、亲吻、乌鸦、起哄按键，短按即可播放。音效开关键，短按开启特效。混响效果或变音效果绿灯亮，再次短按关闭特效。首先，连接电源适配器，再将 3.5 转 Micro B 手机音频线一端连接 K10 直播版手机音频1或2接口，另一端连接手机耳机口。话筒连接电容话筒接口，耳机连接耳机接口，
连接完成后，就即可进行单手机 K 歌直播。首先，连接电源适配器，再将 3.5 转 Micro B 手机音频线一端连接 K10 直播版手机音频1或2接口，另一端连接直播手机耳机口，将 3.5 毫米音频线一端连接音乐输入或线路输入接口，另一端连接伴奏手机耳机口。话筒连接电容话筒接口，耳机连接耳机接口。连接完成后，就可以使用一台手机伴奏、一台手机直播，进行双手机直播。首先，将 USB 数据线一端连接 K10 直播版 USB 接口，另一端连接电脑 USB 接口，再将话筒连接电容话筒接口，耳机连接耳机口。连接完成后，即可进行电脑 K 歌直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薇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直播间。今天我来给大家推荐一款好玩的声卡——克索斯 K10 直播版。这个声卡是手机和电脑都可以使用的哦。它有硬件混响变音、6种辅助音效，还能随意的调节高低音，特别好玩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高低音调节。有没有感觉我的声音变得更低沉、更有磁性了呢？好，我们现在把低音还原，调节高音。我现在的声音是不是变得更尖锐了？好，现在我再把它还原。是不是有很明显的对比？话筒的高低音调节能让声音高音变得更尖锐、更细腻、更高调；低音呢变得更有磁性、更低沉，是不是很有意思啊？再来看看变音效果。变音效果有男声、怪兽、机器人、娃娃音，切换到哪个就会变成哪种效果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演示一下。现在我的声音是怪兽的声音。现在我的声音是机器人的声音，是不是觉得很好玩呢？然后是辅助音效，辅助音效有枪声、笑声、亲吻、起哄。最后再来看看大家都关注的混响 K10 直播版。混响总共有6种，分别是喊麦、流行、主持、音乐厅，还有录音棚和练歌房。不同种类的混响
效果是不一样的哦。下面给大家来唱一首歌，感受一下。好，接下来给大家带来一首五月天的《拥抱》。脱下长日的假面，奔向梦幻的疆界，南瓜马车的午夜，换上童话的玻璃鞋，让我感受这感觉，我是孤傲的蔷薇，让我品尝这滋味，纷乱世间的不了解，昨天太近，明天太远，默默聆听那黑夜，晚风吻尽荷花叶，任我醉倒在池边，等你清楚看见我的美，月光晒干眼泪，那一个人爱我，将我的手紧握，抱紧我，问我哦爱别走。好，谢谢大家。非常感谢大家来到我的直播间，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。非常感谢大家来到我的直播间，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。我们下次再见喽。